没有怕啊。所以那里有个小弟弟，你站一次，请弟弟玩一次。看他不会。让小弟弟这样用跑的，他就可以了。说，快点，你要跑。还有学他。对。就是你不是要吃这个笋，要不要来买一下？等一下没关系。好，快点跑。这边，不行，拿着会抢。好，对。我没有手绳啊。我没有买到手绳。呀。这打不开耶。